这边还是大筒骨的，都冰了1个月了，今天把它炖吃了。好大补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梅。前2天我们这里还是30多度，2天的时间就降到0度了，还一直在下毛毛雨，冷得不行。这些骨头是杀年猪的时候剩下的了，今天有时间我们把它炖吃了，暖暖身。先解冻一下，已经冻成冰块了，水都热好了。骨头先解冻一会儿，我们去后院拔点葱姜。太冷了，我鼻子都是堵的，感觉我脸上的血都是凝固的。看我的手，挖看一下还有没有姜咯。还有的，下面那里还有。看一到下雨天，这个小白就脏成不成样子，他老是去跑。现在下午了，山顶上还有那么多雾，早上更多，哪里都是湿哒哒的。太冷了，你要不要戴手套？用热水洗，不用戴了。等一下又感冒。要多洗2遍，我感觉都有点有味道了。是吗？没有啊，就是没那么新鲜。今天我们用大锅炖，大锅炖香一点。主要是骨头太大了，放不下。先煮出血沫一下，盖上锅盖。我喜欢用这种灶台做饭吃，感觉也挺方便的。等我们灶房弄好了，我们也买一个。好，再放2颗白萝卜一起炖。不用去皮了。不去了。砍好了也是一大盆肉呢。开始炖了。要炖1-2个小时，炖出精华。这个萝卜现在放还是等一下再放？等一下再放吧。怕等一下煮太久它煮烂了，那就这样煮吧。每天都要抱一下小羊羊啊，不抱手痒。今天晚上我们吃肉，小羊喝汤啊，是不是？今天太冷了，穿的跟个熊一样，都抱不动了。怎么那么爱笑啊？要怎么才能生出一个这么爱笑的崽？走，我们去家里面烤火了，去烤粑吃。我烤这个大肉粽给你吃。好，刚好有点饿了，先吃点垫肚子。吃得完吗？我们2个一人吃一半呀。这个粽子是我妈包的，那天我们拿了2个过来，里面还有红豆味啊。红豆。不知道有没有肉？特别喜欢吃红豆。那你就多吃一点。要先尝一下，太冰了嘛，这样子先烤一下，烤了更好吃。烤焦了更好吃。小妍妍要不要吃？眼睛都看直了，真的。把它切开才热到里面，焦了可以吃了。我们一人一个。好，看这里面有肉。好嘞，烤得更香，外酥里嫩。小羊只能干看着。看这个汤都炖白了，可以倒萝卜了。再炖久一点，越炖越香，这样我才啃得动。要天黑了，雾气又开始下山了，天天都在下雨，而且又冷，只能在家里面烤火了。看我们2个烤的脸都红完了，你的也红，好烫。出锅了。哇！捞出来就开饭了。今天我们用盆吃。你已经被香味淹没了。好香呀！这一大盆也太安逸了，一人1块。热一下今天早上的剩菜就可以了，开饭。我们一人夹1块骨头，好大个呀，砍不动。啊，软啊。自己用手好吃。好满足啊。大口香不香？香。好过瘾啊！多吃一点啊，补补。看你那么瘦。好吃吗，丽菲？好吃。太安逸了啊！好吃是好吃，但是我感觉有点腻了。我吃了1个就腻了。太油了。这一盆明天又要变成剩菜了。太腻了，吃不了那么多。是不是太补了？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拜拜。